请你记住，白萝卜是个宝，止咳又化痰，成本不到1块钱。如果你最近总是咳嗽不停，那白萝卜的这几个用法你一定要记好，成本可能就几毛钱。咱们首先要分清寒咳与热咳。如果你嗓子发痒、咳白痰，那可能是肺寒咳嗽，可以取一小段白萝卜，切片，加入5片生姜，一起煮水喝，可以驱风散寒、化痰止咳。如果你的喉咙红肿疼痛，咳黄痰、浓痰，那一般是肺热咳，可以取一小段白萝卜切成丁，加5克川备煮水喝，可以润燥止渴。你记住了吗？